什么蛇啊？不是蛇啊！我一直在看那个。我刚才看不像那是不是龟壳花？不知道，有点像龟壳花。那那龟壳花。其实大家应该要知道说，那个房子其实是在市中心，旁边都非常的繁华，每天的人来人往一大堆。请问在那个空屋里面，为什么会有一条蛇出现？蛇它怎么生活呢？对啊，而且很奇怪是，我们走过去没有发现，但一回头那个时间很快，因为。就是那个有一个临界朋友跟我们讲说，叫我们要赶快。我们只是看一下而已。一回头，然后蓉姐就看到有蛇在那边，我觉得太可怕了，怎么可能？我们走过去没有踩到它？没有踩到。对啊，它好像是突然出现的嘛，哈。老是那个蛇怎么会都聚在那里？因为换一个空间来讲，哈，恁咱人一大地的空间，就是叫做好的地理风水嘛。啊，那未大地的时阵，就是换变成这蛇灵。哦，歪道的这个好的空间，以好大的空间，所以讲伊迄个邪灵从四面八方进来，伊迄个是产生一种变化，一种变化，嘿，一种变化会变安尼。安尼，迄个蛇是不是因附的生物变的？那蛇是伊迄个巷子冲，它会产生出来的蛇。小巷子，那伫个逛楼内面叫做藤蛇，藤蛇就是社会量。啊，那阵吼青龙叫做大尾龙嘛，啊，伊这细尾龙藤蛇冲，吼，啊，就是这边犯煞，烧去了后一定有蛇。啊，迄个起得来，迄蛇要得。伊家己会化出来。家己化出来。啊，化变变成。无中生有就对了。伊会慢慢啊成长出来。啊，迄个猫嘞，内底迄个猫啊，猫是一种最有属于基因的迄个，吼，做有灵性的动物，吼，啊，伊足阴的，但是。伊嘛唔是真正邪灵的一部分，伊是啊，是邪灵甲一个真正灵的这个中间吼的一种猫吼啊，但是吼，伊这猫灵吼无一定的，有时阵会招足侪来，啊有时阵吼，伊干那要来遮吼，嘛无一定会害人啦。不过伊都在讲迄个智慧人小猪吼，伊头壳五分呢，这甲伊哪有关系啦？有关系，因为若要讲起来，甲邪灵是无。直接的关系是迄、那个吼，伊、哦、迄个做妈妈迄个吼、哦，一直要甲讲吼，一直要甲伊附身吼，唔、是附身，就是讲甲伊吼通知，吼讲做吼，敢那灵电感应的甲伊讲，讲吼恁爱紧转去卖来，吼、哦、有只危险啊咧，啊伊要互伊感应吼、哦，因为这个吼、哦，这个智慧眼这个吼、哦。伊是真好的一个吼，啊，这个叫做，若要讲啊，一个灵媒安尼，但是吼，伊若上好是国家吼，有一挂啥物，啊，手印啦，手印，敢若袂输讲咱入面上少嘛爱有一个啊，这个金光印，金光印，你若最起码嘛爱安尼用起来对吧吼，用起来，也是讲啊做五雷印戴咧，也是讲道祖印戴咧吼，安尼入去的时阵，印对开闭。避开了。那老师，他那个像有这种灵媒体质的人，如果说被这样东西，他这样昏倒啊，对他有没有不好的影响？对他身体或者是他未来他的家人？是没什么，无什么影响。不会。没什么影响，但是哈、哦，上好是有家己有啊，经过名师的指点哦，第一好了哈、哦。但是迄是拢伊家己的体质嘛关系，后来就是讲哈、哦，伊这个。附身向阳，迄、那个压迫感真重，啊，所以吼、哦、啊，敢若喘不过气来，安尼，可以安尼积压，迄个力量真大。对，其实待会儿那个小竹啊，在 VCR 当中还发生了更恐怖的事情，我们一起来看看。喂，老师吗？不要在走路的时候，艾米，你不要跟他一起下去，因为这楼梯没办法，只是我怕他又昏倒。哎，对。哎、欸，妹妹，你千万不要再说昏倒哦，真的哦。怎样？哎、欸，好像要昏倒了。怎么办？怎么办？
哎，有没有水啊？哎，天哪，真的是。有没有白花油？要，那个要，他没有走下去，不然就整个滚下去了。要朝人重的地方啊！那太阳穴，太阳穴。然后那个脖子中间那个中心点，给他喷点上去。下面一点，下面一点，那个肩胛骨下面那个。没有昏倒的那个吗？没有。你从来没有昏倒过记录吗？那请问现在这样啊？给我背你下去。哎，小心小心！哇，我真的被你吓死了。他还在吗？在啊。在那边，我叫你弟弟。好，我们现在已经要下去了。下去吧，你要保佑我。我们现在要到一楼去了。哎，你们上去，你们上去，你们现在全部只能在外带爬，怎么办？好，不要！你吓我！我扶他们走，扶他。好。天哪！哎，安妮，慢慢来啊。是。为什么会这样？是有人在你身上吗？有人在你身上吗，小竹？嗯，他没有上你身吧？没有哈。他现在怎样？还好吗？他一直在，哎，好像在呕吐的样子。你是感应到什么？还是他怎么？还是他是真的在你旁边？还是怎么样？他跟我讲话。谁在跟你说话？他跟你讲话。他在哪里？他是谁？他跟你讲话，谁在跟你讲话？嗯，那个女生跟你说什么？她说什么？我去哪里看？所以你可能有点冒犯到他们。先走好了。你先离开好了。走了，走吧。我们先出去，走。来，走，先走，到那个快点。赶紧走啊！走前面啊，不要管我。走到车上。他整个都红了。快走，快走！医院，快点，先离开这个地方了。在下个礼拜，灵异最前线要来到台中的一处。不可能，你都喝醉了，没人去吧？他爸是谁？那个。他没有穿衣服，对不对？电视后面的接头，对，好多电线哦。对啊，这边也是。这里面也是。你们听到？你们听到声音？我们出去。在这里曾经发生过一场黑道寻仇、三死四伤的枪击案件。不要怕，我们等一下出去也会烧一些纸钱跟那个烟罐粉给你们。那如果说有什么事情要托给我们点名的话。怎么了？哎，小哥，平平关心一下情况，我来救他。关心一下情况，我来救他。完了，怎么会这样啊？我靠！敬请期待下个礼拜的《灵异最前线》黑帮女。